希望就是到这边我们可以做自己，所以我就觉得前面怎么样过没有关系，可是现在我们能做自己就好了。他个性就是平安健康就好了，可是我的梦想会比较大一点了。你不管做什么，你不能等别人拿东西来给你，你要靠你去争取，然后去学习，你要去行动。以前别人帮助我，我也想说哪个姐妹有跟我一样的兴趣，我可以帮助。我自己成功没有意义，我会鼓励其他的姐妹一起学习，一起做，或者一起梦想，所以让更多姐妹发光，这个亮度会更亮更好的。